从雨中又到太阳里，我们又到达了一个新的营地。那这里呢是位于新昌的红庄村，这里呢原来也是一个就是那种数字拓展的基地，现在变成了一个就是露营地。哇，太阳太晒了，晒傻了我都要。我们冒着烈日给你们探营啊！对，记得点赞、转发、关注、收藏韭菜玩具频道哦。我们现在已经到达这个露营的场地，它也是一个半山顶的一个草坪营地。那据说在这里看夕阳是非常的赞的。这个营地它也有一个非常大的就是可以篝火的场地。你看这里晚上就可以办活动了。哦，那些是休息的小房间吧？那两个浴室、厕所，它这里的各种样式的帐篷都有嘛。哦，这里有点感觉了啊。这里就非常漂亮。这里就很美。然后它那个应该也是就是雨布弄好，也是一个就是可以吃饭的棚，这个竹子。对吧？对的。然后这里搞那种 party， 我觉得会很赞。那这个就是他们就是等于说出租的，就是帐篷民宿的这种形式了。那我们现在呢已经到了这个红庄北斗户外营地的这个观景平台这儿。那这边眺望出去呢，景观我觉得比较一般，就是看到都是工厂。但是这里如果晚上有夕阳的话，应该还是可以的。等夕阳等会从那边的山头下去。对，会比较漂亮，就是那个景观应该是比较绝美的。现在云非常好，刚刚我们在那个下岩背还是在下雨呢。然后在这里呢，就是一个也是烧烤的场所了，就大家在下面就做饭吃这样子。好了，那这一期的探营呢就到这里就结束了，记得跟我们一起过向往的周末，关注韭菜玩机哦，下期见，拜拜。